有粉丝私信我，已经生完两胎了，又被家人催生第三胎，很绝望，觉得自己是生育机器。还有粉丝呢，刚刚上大学，已经被家人规划好了几岁要孩子。还有粉丝呢，觉得自己已经过了最佳生育期了，要不要高龄去生孩子？所以今天这期视频，伯母就跟大家来聊一聊我的子宫关你屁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年美妆伯母阳光。首先跟大家聊一聊关你屁事。虽然呢，我生过两个孩子，但是我真的非常的讨厌问别人说啊，你什么时候生孩子啊？你还不生孩子吗？什么时候要二胎啊？觉得自己生了孩子以后就很了不起，也不管孩子带的好不好，就要去问别人什么时候生孩子。你真的很闲哎，干嘛？你是要来出力还是要出奶粉钱？如果对方听到这里还觉得不尴尬，还要继续问你的话，你就可以问他这个问题。哎，你知道老子为什么要写《道德经》呢？因为老子愿意。哦，在这里没有对老子不恭敬的意思哦，是对那个杠精不恭敬，非常的不恭敬。我有一个亲戚啊，因为不能生育，所以非常快速的领养了两个女儿，现在过得非常的幸福。但是如你们所想，又有一些亲戚啊，就是经常会在聚会的时候，他们不在的时候呢，就说啊，两个小孩哎，这个要培养花多少钱了，还不是亲生的，不知道他们图什么。你真的很能杠啊，别人的生活关你屁。我有个粉丝啊，20出头就已经开始焦虑了，我的家人开始要逼我生孩子了，大可不必好吗？你才几岁啊，恋爱都没有谈，在考虑这种事情，真的是历史前进的重担就砸在你一个人的子宫上吗？还有一种焦虑就是家人给的啊，丈夫、公公婆婆、老爸老妈每天催什么时候生，什么时候要。我真的不知道这些人如果是子宫长在你的身上的话，你是不是可以做到今天想生，明天就抱在手上了。生二位家人能不能稍微善良一点，不要每天给别人压力好不好？像我觉得我除了不给我的朋友压力之外呢，我也不会给我的家人压力。我大女儿很年纪轻轻，7、8岁的时候就决定不要孩子，因为她完全见证了我怀第二胎的时候那个辛苦啊，就孕吐啊，然后整个人不舒服啊，她就觉得说生孩子太可怕，肚子上还要挨一刀。所以呢，2、3年的时间里面，她说到了很多次，说妈妈以后我是不要生孩子的。我自己有很多问题要面对，我的时间也很宝贵，我哪那么多时间来指挥你要不要生孩子？我真的不会要求我的女儿必须要生孩子，必须要给我传宗接代，怎么样？我家里又没有皇位要继承啊！你爱生不生是你自己的事情 ，OK？ 然后这个时候就 ETC 跑来问我说：“啊，你现在不想要，可是到你退休了之后呢？啊，别人都是每天就抱孙子啊，你就没有啊？那你这个时候不会觉得自己很空虚吗？我怎么会空虚？我每天都排得很满的，好吗？我不仅要血拼，我还要就是各种做美容，我还要就是给你们录视频。我是一个很忙的人，好吗？我才不会每天说，哈哈，好无聊哦，就是想抱孙。”那不是我，谢谢。作为一个过来人呢，真的很想跟你们分享啊，就是生孩子这件事情呢，怀孕的过程虽然辛苦，但它却是生孩子过程当中最轻松的一段时间。孩子生出来那是比真较多，这种辛苦绝对不仅仅是来自金钱。我给大家举个例子，我2019年的春节是怎么过的？从年初1到年初9，每天辗转不同的医院，因为我大女儿病了，我小女儿感染了，而且那个时候呢，我爸爸、我奶奶也生病了，所以一直就是在发烧、咳嗽，真的是非常焦虑的。一个新年，可能某一个家庭成员生病了，就成为压垮我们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你可以面对这些吗？孩子他有吃喝需求，有情感需求，然后有各种各样培训的需求。你真的不是只有钱就可以解决一切的。当你没有能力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你不要被别人说动说啊，你什么时候生孩子啊？立刻决定去生孩子，真的不要。有一说一啊，有孩子也是很幸福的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个幸福可能也是钱买不来的。你能不能牺牲一些时间，牺牲一些金钱，牺牲一些你职业上上升的机会，去换取一个孩子？在生孩子之前，你一定要对自己的未来有一个规划，这个规划呢是时间规划、金钱规划，还有职业规划，甚至生出来之后呢，各种各样培训班的花费的规划都是要有规划的。我有几个国外的女朋友，到了生育的年龄，但是没有找到一个好的感情、好的人，所以呢，他们就提前给自己冻卵了。我觉得很好啊，就是给自己弄了一个保险啊。就是当你还没有遇到这个人的时候，你就先把这个后路先想好，没有必要说为了生孩子随便找一个人结婚。哼，有可能啊，这个人可能比你这个孩子更像一个孩子。哦，天哪，这句话真的好扎心。好啦，我是中年美妆伯母阳光，我们一定要倡导我的子宫我做主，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